润润一脚踢开还有润子，两副珠子。拿到竹子换一只脚蹬着。不要，我就要贴着妈咪。好吧，宠崽崽的润润只好换一边拿竹子。圆润母性好强哦，那个小的吃它就不吃了，它哎呦，怀里抱着这么大一个崽子，确实不好干饭呀。哎呦喂，被妈咪这样抱着幸福是幸福，就是不太舒服，还是跑熊吧。那个小猫吃它就不吃。